欢迎来到我们的 Vlog。今天呢，就是带你们去走走看一看。其实我在新加坡，我不知道新加坡有没有卖 Nerf gun， 所以 OK， 就是这个广场，我进去看，我继续找，看有没有 Nerf gun， 有的话我就拍给你们看。长人们 ，Let's go！ 哎，这边好像不是广场哎。这里其实下面是一半是广场，然后上面我不知道什么，所以直接看一下吧。因为刚刚我上来的时候，那个人像问我有没有 ticket， Oh no， 我没有 ticket， 所以我要上去看看一下是什么。Let's go。我还是不知道上面是什么，因为刚刚他不给我们拍照拍摄，所以拍不到给你们看。它里面是有一个关卡啊，所以要有那个 ticket 才能够进那个关卡。充满了我的好奇心。楼上是什么？教会。哦，教会。啊。哦。哦。原来楼上是教会。看很多人上去很好奇，哈哈，终于解开我心里的谜题了。我发现到一件事情，就是新加坡的他们的 building 呀，建筑物都有创意，你知道吗？他们都有去用心去设计每一个的 building 呀，这是他们的主题。而我现在站在这里哦，刚刚你们也看到它的整个外形都是比较特别的 special， 啊，所以我觉得新加坡人，哇，他们的 creative 真的很不错，我觉得。所以 ，Let's go。哦，对。原来他们的购物广场在楼下。现在在下雨 ，Oh my God！ 很眼像我要去下一站了，要拍一个很有我华人的。我本来想要带你们去一个很有意思的地方，18层地狱。可是现在下雨哦，因为那边是露天的，所以没有东西顶，所以去到那边也是看不到。所以我只好等雨停了，或者等雨小一点才过去吧。我害怕今天拍不到，如果拍不到的话，超冷。抱歉了，你们就要期待。不懂几时了呀？我们就等雨停吧。看这个雨哦，看这个下雨哦，我就想到了一些比较有趣的事情，就是我们小时候嘛，其实都很喜欢淋雨，对不对？我相信你们也有过，淋雨打篮球，淋雨踢足球，淋雨做什么事情，对不对？那个是很好玩的一个回忆。如果你们有这样子的体验、这样子的经历，在这边留言让我知道有多少个人跟我一样，就是很喜欢淋雨呀，然后就是在淋雨中做一些很不一样的东西，就在淋雨中做一些不一样的活动呀。我想看看你们喜欢在淋雨的时候做什么东西，就是在淋雨中做什么东西你们喜欢，而且有想过要尝试，你们却没有尝试到了，还是已经尝试过了的。呀，可以在这边留言让我知道。呀，我是很好奇一下，我的超人们到底有没有跟我一样的想法，就是很喜欢在淋雨中做一些某些事情。呀，因为我是蛮喜欢水的，坦白说。呀，我其实最喜欢的是游泳。我虽然没有很厉害游，我游泳应该只是蛙式吧，我只会蛙式。呀，就这样而已。所以我游泳不是很厉害，但是我就是喜欢去浸水，对吧？去游泳池里面，对吧？我真的很喜欢水啊，
呀，只想现在我没有衣服。本来刚刚我有冲动想跑去淋雨的，哼，但是我没有衣服了。等一下我要看一下雨停了，我还要看一下可不可以去到那个18层地狱呀，就是拍给你们看。所以我就等雨停吧，我不知道这个雨几时停啊。所以就趁这个下雨的时候跟你们聊一下天呀。其实我拍 YouTube 呢，我没有想过我要当红人呀。红人对我来说可有可无了，无所谓了。但重点是我拍 YouTube 最大的目的就是想要跟大家做朋友。因为我很想，去到不同的国家看东西，我很喜欢冒险，我很想去体验一些新鲜的东西呀。我想在我人生中创造一些不一样的东西呀，这就是我想要的东西。所以我就想通过这个 YouTube 去认识不同国家的人，台湾对吧，还有马来西亚对吧，还有一些比较远的槟城啊、KL 人啊、沙拉瓦人啊，对吧？还有一些香港的朋友，对不对？或者是一些中国人，对吧？然后还有一些新加坡人，对不对？呀，都知道我英文也不是很厉害，但是我有在计划，未来我想拍一部就是用英文拍的 YouTube， 我想要尝试认识一些欧美的朋友呀。所以我是有幻想过，在每个国家我都有认识几个朋友，哎，很不错的感觉，我是这么认为啊，呀，就这样，这就是我做 YouTube 最大的乐趣呀。所以 let's do it， let's go。我们走吧。没错，我找了很久这个路，这个路是通往那个地铁站的，然后不用淋到雨的，都完全都有的遮。Let's go。我现在在这里。没错，我们已经到达了，但是我不知道外面有没有下雨，还会不会小一点？如果是小一点的话，就太感谢了。所以我要上去看一下。Let's go。还在下雨 ，Oh my god！ 今天的行程就被这个雨给打乱了。哎，我到了，哎，在这里。没错，就这间。哎，对，我有雨伞。对了，没错，我刚看到有人带雨伞进去，应该是 OK。所以我应该会带雨伞，应该比较辛苦一点拍。对，超浪漫 ，Let's go。所以我们走吧，没有东西可以阻挡我。如果你们要看的话，记得关注下一个 video， 我们下一个 video 见，耶！当然还没有完，因为现在是差不多6点了。然后我要去吃晚餐，所以 Let's go。Hello 呀，我已经回来了，真的超累，今天来了一整天，去了一整天啊！如果你们期待今天的video，下一期见吧，拜拜。